来看台北市的金华城工地，今天上午8点半呢，是发生了一起公安意外。有一辆吊车呢，整台车是180度翻覆，从5层楼的高度下坠到1楼，使得车上的驾驶呢是一度受困在车内。所幸经过1个小时，终于顺利脱困。而劳检处呢也前往工地来劳检，初步判断是因为这个吊车负荷过重才会发生意外。大型吊车翻覆坠地，从5层楼高的高度往下倒头栽，吊臂整个变形，场面十分惊悚。我们从附近的大楼俯瞰下去，就能清楚地看到，整个吊车呢是从5层楼高的高度直接往下翻覆，吊臂呢都90度弯曲，甚至当时还有驾驶受困车内。这起公安意外就发生在台北市松山区的金华城工地，7号上午8点半，一名30岁的驾驶疑似操作吊车不当，导致整车180度翻覆，吊臂往外侧倒向出去，坠落到工地1楼，使得驾驶受困，头部有撕裂伤，手臂也有压伤，所幸他意识清楚，经过1小时后顺利脱困。这个受困的这个人员哦，他这个驾驶舱已经有变形，而且是卡在这个整个机具的这个边缘哦，那脱困上面可能需要花时间哦，那所以我们也有请了三种这里哦，动员了双轨化机制哦，请了3名的医师哦到达现场做评估以及协助做处置。出事的鼎悦开发公司第一时间也发出声明，表示深感遗憾，事发当下就立刻通报119，接下来会妥善安排伤者照顾，更会重新检讨工地安全。在做钢筋吊挂的时候，吊车不小心翻覆，人员有压在里面了、那我们有请消防队这边来支援。那人员目前意识清楚啊，已经就医，已经救出送医了。整起公安意外事发突然，现在工程被迫暂停，是否人员教育训练不足，或是器具出现问题，原因为何还有待厘清。记者姚鼎台北报道。